大家好，我是皓月。今天我们又进山游玩了，发现有这么一片水域，这片水域相当不错，有小溪流水。如果喜欢游玩野景，请关注我，咱们一起走走周边。现在这个位置是满城的高市中桥，看这小环境。小景色不错吧？这儿还有打鱼的。这是桥下边，在336国道。现在这个地方也不错。有一个平台，紧挨着水边，适合露营、野餐，相当不错。看这水多清亮，水真棒。可以带上个小网，在这里边捞点小鱼儿，这里边小鱼儿不少，下面都是水草。真是捞点小鱼儿行，这地儿捞鱼的不少。打鱼的。